17日，根据韩国媒体 Hello Japan 介绍， Kepler 目前正在进行预售的第一张迷你专辑 First Impact 的销量已经突破20万张，这对于还没有出道的新人女子组合来说是非常罕见的数字。从最近的新人组合成绩来看，去年出道的 Aespa 今年10月发行的第一张迷你专辑 Savage 预订量达到了40万张，本月1日出道的 F 在第一周就创下了15万张的销售记录。据悉 First Impact 将于1月3日18顶发行，预售量很可能还会增加，对此网友们纷纷表示，从出道专辑开始就很厉害，应该会很顺利吧，不是10万张而是20万张，这也太猛了吧，20万张不是历届第一吗？真的假的？我身为 Kepler 的粉丝也难以相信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。爱豆韩语社每日解说最新韩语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